我是一只奶牛，此次下山只有一个目的，那就是给大家带来快乐。别问我是谁，人们都称我为奶牛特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奶牛特工白帅帅。今天呢，继续给大家带来一个非常奇特的实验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准备研发一款这个宇宙飞船。那么常规的宇宙飞船呢，它有一个什么特点呢？它就像这个飞艇，它可以飞，但它呢不可以当做船在水里开。所以呢，今天我们要造的这个宇宙飞船，它就是又可以飞，又可以在水里开。首先呢，我们需要有一个船，接下来呢，我们这个把船召唤出来。好，来，我们的这个宇宙飞船的船已经来了。What is that？ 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基于这只船，将它进行这个改造，把它完全改造成这个宇宙飞船。为什么要用这只船呢？因为这只船它是靠后面这个大风扇来提供动力，然后在水上滑行，而不是像这个常规的这个船呢，它有螺旋桨在这个水底下，然后呢搅动这个水来提供动力，也就相当于呢，我们的船在脱离水的时候，它也是有一个这个持续动力的输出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做的是把这个船呢给它让它起飞。那么怎样让它起飞呢？这个就离不开我们的什么呢？离不开我们的气球。我们在这个前面呢给它放一个气球，然后呢我们再在后面的两边再给它放一个气球。这样大家可以看到，它就完全这个可以起飞了。由于现在这个3个气球它不够让这个飞船起飞，所以呢我们先进到飞船里，然后呢给我们的这个气球充气大家可以看到，它就飞起来了。别慌，但是底下好像有一根绳，刚才我这个应该是抛锚了。接下来我们重新设置一下，这里给它安一个，这里再安一个，前面再安一个。这3个气球如果都充满气呢，它就完全是可以满足我们的这个船起飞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先把它这个气球充满气。大家可以看到，我就起飞了。此时此刻的我呢，大家可以看到已经飞了。然后呢，接下来呢，由于它在半空中，由于我们的这个船呢，它的动力是靠后面这个大风扇，所以说呢，我们就需要先启动这个风扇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它呢就可以实现在这个天上飞了。而且呢，它的这个转弯呢，也是靠这个风扇去持续输出的这个动力。接下来我们可以给大家转个弯看一下，看到没？大家可以看到，它就可以实现在这个空中转弯。而且呢，我们的这个高度或者起飞降落，就可以通过我们的对于这个气球的充气和放气大家可以看到，它充气呢，它就会这个往高了飞；它放气呢，就会往低了飞。它呢就非常的方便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在这里，我们先把我们的船往里面开一下，降落，看到没？我们在水里呢就可以这个正常的航行，然后呢，我们就把这个我们的气球呢，这个缩到最小的这个气，它就飞不起来。当然呢，我们在海里如果走着走着突然想起飞了呢，我们就把这个气球充上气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它就可以这个起飞了，是不是这个非常的神奇呢？最主要呢，我们的这个飞船它有一个这个什么特点呢？给大家展示一下我们现在将它起飞，然后呢升一个比较高的这个高度。它呢如果一直是在这个充气状态呢，你还可以让它自己巡航哦。好，我们先把我们的这个飞船呢，把它提升到这个云层上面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它的这个高度呢是完全不亚于这个飞机的。好，我们已经飞出了这个云层，然后呢，接下来呢，我们下船。大家可以看到，我们就可以站在船外面了哟。然后呢，如何控制这个飞船的这个起降呢？我们在外面也是可以给这个气球充气和放气的。大家可以看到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在外面还可以欣赏一下，哇，这漂亮的云景。旁边还有一架客机飞了过去。行吧，观众朋友们，那我们本期节目咱们就录到这里，我是你们的奶牛特工。